Kindle 国行和美版有什么区别？一、硬件区别。国行版、美版硬件唯一区别就是存储空间，其他配置都是一样的。二、软件区别。美版分为广告版本和非广告版本，国行版和日版都是非广告版本。三、售后不同。国行虽然价格稍贵，但是在保修方面却具有极大优势。国行版享有亚马逊官方一年有限保修服务，加15日包退、30日包换、一年保修的服务。